瞳孔放大，心跳加速，肌肉紧张，这是当我们压力来临时正常的生理反应。很多人认为这种状态是不好的，因为它会让我们感到焦虑，但又无法应对未来的挑战。而还有人觉得压力就等于动力，视它为一个成长的机会，主动管理时间和资源来积极面对它。那到底哪种理论才是真的呢？对于这个问题，我想格斗运动员肯定深有感触。我们这个运动，你上街90%都会受伤，你打人也疼，你挨打也疼，所以这对我们来说其实压力还蛮大的，注定你今天晚上就得疼，你知道吧？除了受伤风险，还有赛前减重、来自公众和媒体的期待，以及对未知结果的担忧，这些都会对格斗运动员的身心造成很大的负担。但是2018年的文献发现，这种短期压力反而有可能会提升他们的运动表现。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当他感到压力时，大脑中负责管理情绪的杏仁体就会向下丘脑发出信号，而它就像是一个指挥中心，告诉交感神经系统释放肾上腺素进入到血液中。这时它会心跳加快，血压上升，更多氧气也会进入到大脑，提高视觉和听觉灵敏度，帮助它准备战斗。和格斗运动员一样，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也会遇到类似的情形，比如上台演讲前遇到交通堵塞时，或者刚到一个陌生的环境中，身体察觉到了来自外界的威胁，在潜意识里帮我们调动资源，准备迎接任何挑战。所以短期压力不仅是正常的，文献发现它还对我们的身心有着各种好处。那为什么绝大多数人都觉得压力是一个不好的东西呢？原来除了不舒服之外，并不是所有压力都是一样的。 Stress can be short term, medium term or long term. Short term stress is good, but by no means do you want to be stressed out all the time. Long term stress is indeed bad. 就像著名脑神经学家 Andrew Huberman 所说，当危险结束之后，我们的下丘脑应该激活副交感神经系统，让身心得到恢复和休息。它和交感神经系统就像跷跷板的两边，通过不断保持动态平衡来确保我们能够适应多变的环境和生活中的各种挑战。但是我们现代人的生活方式很容易就会让这个系统长时间偏向交感神经这边，比如源源不断的信息流、社交媒体的发展、科学技术的快速更新等等，都模糊了工作和生活的界限，给我们带来了持续不断的压力。如果我们不学会主动踩刹车，就很容易一直被环境影响，产生长期压力。那我们该如何做到这一点呢？可能大家都有同样的感受，我们在压力过大时经常会不由自主的叹气。其实这不仅是表达一种负面情绪，而是身体在自发的帮我们缓解压力。因为当压力来临时，我们体内的二氧化碳会过度堆积，为了能将它们排出体外，我们就必须通过先深吸一口气，将肺泡打开，再长时间吐气。这种现象我们每个人都会在深度睡眠或者哭泣时无意识地进行，它被神经学家 Jack Feldman 称为生理叹息。 We sigh about every 5 minutes, and when you're stressed, you sigh more. Your alveoli have a tendency to collapse. A normal breath is not enough to pop them open, but if you take a deep breath, they'll pop open. 但是2023年的文献发现，我们可以通过模仿这样的呼吸模式来主动降低压力反应。大家可以现在就一起来跟我做一下，先深吸一口气，再短吸一口气，然后再长时间慢慢吐气。文献发现，同其他的呼吸模式相比，每天重复5分钟这样的循环叹气会有效地改善情绪，缓解压力。因为当我们延长了呼气的时间，体内的横膈膜就会上升，心脏空间会变小，从而心率加快。这时为了降低心率，大脑就会释放信号来激活副交感神经系统。这个方法不仅适用于任何压力过大的场景中，同时也适用于剧烈运动后的恢复和晚上的睡前放松。大家可以今天就试一下哦。现在我们知道了如何对抗即时压力，但如果你正在经历的是一个持续几周甚至几个月的压力源，又该如何应对呢？面对这种中期压力，其实最好的办法就是逃避。开个玩笑，其实最好的办法就是提高我们适应压力的阈值，也就是抗压能力。
就和健身时不断增加重量一样，我们的压力反应其实也是一个可以训练的东西。一个典型的例子就是极限运动员 Wim Hof 的冰人训练法。He climbed the full Mount Kilimanjaro in shorts, also ran a marathon in the desert without drinking his water. Yes, I did that. 而2023年，再让99位普通人尝试了他的呼吸训练、冷水澡以及两者相结合的方法。14天后，他们对于压力的感知有了明显的降低。冷水澡可能大家比较好理解，就是当暴露在寒冷的环境下，我们身体会自动激活交感神经系统。在这种状态下，尽量保持平静，就是在锻炼我们的抗压能力。而 Wim Hof 的呼吸训练其实也是相似的原理。当我们重复30次深吸气、浅呼气后，因为强调吸气，体内的横膈膜会不断下降，这时我们的心脏空间会变大，从而心率变慢。为了能够加快心率，大脑就会激活交感神经系统。而在这种状态下，屏住呼吸就是在模仿我们面对压力时的情形。因为冷水澡并不适合所有人，因此我推荐大家可以尝试一下这个呼吸训练法，或者在剧烈运动时尽可能让大脑保持平静，也会有相似的效果。我个人的感受是，通过每天练习，那些平时让我觉得压力很大的东西好像也没有那么难受了。三个方法大家可以任选其一，相信就可以从容地应对中期压力。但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我们该如何测量自己的压力指数呢？尽管大部分情况下我们可以通过个人感受来判断，但是我在查资料的过程中发现，很多高水平运动员都有在用一种叫 HRV 心率变异性的指数来监测自己的压力。 HRV is a very very strong metric. It is effectively telling you the overall balance of your autonomic nervous system. 通常当我们说到心率时，都会用 BPM 每分钟多少次来衡量，但这只是一个平均值。其实我们每一次心跳的间隔都是不一样的，而这些间隔的变化就是心率变异性，它可以很好的反映我们在面对外部刺激时心脏的适应性。通常来讲，越高的数值就意味着我们的自主神经系统会有更多的变化，也就是潜在的会动用更多副交感神经系统，让身体得到恢复和休息。现在几乎所有的智能手表都有这个功能。若大家希望看到即时变化，也可以入手一个心率胸带，它可以更加快速准确地反映你的 HRV。 我目前用的最多的情形就是每天早晨了解自己的压力状态，从而来决定是否要进行高强度的运动，避免受伤。上面我提到的所有压力其实都来自于一些常规的压力源，但我们可能都会在人生的某个阶段面对一些短期很难改变的问题，比如慢性疾病、经济困难或者不良的家庭关系等等。面对这种不可控的长期压力，我们又该如何处理呢？尽管非常困难，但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认清现实，区分哪些是可以改变，而哪些是短期改变不了的。这并不是一种逃避或放弃，而通过掌控这些可以改变的东西，来让我们保持积极的生活态度。而第二点就是关注自身的健康。其实上面说的所有方法，如果我们不把健康放在第一位，就都无从谈起。当我们专注于保持充足的睡眠、均衡的饮食以及适量的运动后，无论短期面对什么样的困难，相对健康的身体都会给我们无数的机会去改变环境。而第三个方法就是向家人、朋友或专业人士寻求帮助。2022年的文献发现，在面对压力时有他人支持的受试者不仅恢复得更快，同时在恢复后也有更加积极的情绪。而2014年的文献发现，孤独情绪有可能是产生长期压力的原因。人类作为一种社会性动物，主动寻求他人的支持是我们的本能。所以如果大家感到长期压力时，尽量不要一个人独自消化，寻求亲友的帮助或加入一个有共同爱好的社区，也许就会缓解一部分长期压力。希望通过这期视频能让大家对压力有个新的认识，它作为我们每个人都无法避免的东西，并不都是负面的，而也有可能成为推动我们成长的力量。希望大家在生活中都能够找到带给自己意义的压力源，主动拥抱这种感觉，也许会给你带来更多的幸福感。说到这里，我自己最近也有了新的压力，就是我结婚了。尽管这一年我不希望分享过多关于自己的生活，但是我仍然希望分享这份喜悦给大家。老婆，自我介绍一下吧。大家好，我叫 Tracy。 如果大家喜欢这期视频的话，不要忘了点个赞哦。那咱们下期见，拜拜。明明你才是那个压力。为什么？因为你是个饭桶。I'm sorry.